然后喝那个水就可以去除这个痰多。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我们之前呢给大家分享了一个治疗这个风寒感冒的一个小方法。那后来呢，有的同学会问这个，那我感冒之后我鼻涕特别多怎么办？这个呢，你看啊，这个风寒感冒之后，这个很多人呢会出现各种各样的这个症状，有的人呢就是鼻子严重鼻塞啊，有的呢就一直打喷嚏流鼻涕，有的呢浑身没劲儿，有的呢感冒之后痰特别多。所以呢，就是针对他这个每个人不同的这种情况呢，我们还可以喝我们的姜汤。那就是你喝姜汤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往里加点东西嘛。那例如说这个感冒之后如果痰特别多啊，那我们就可以放点这个白萝卜啊，就市场上卖的那个新鲜的白萝卜，你切这么一段，咔你把它切了，熬姜汤的时候把它放进去一块熬，然后喝那个水就可以去除这个痰多。那有的人呢就是感冒之后呢，他就是鼻涕特别多。那如果是鼻涕特别多呢，你可以就是熬姜汤的时候往里放这么一段这个葱白啊，葱白把它切一下，然后一块煮完了把它喝了。这个方法就是我小时候反正就是我小时候我感冒了，我妈基本就这个方法，来熬点姜汤，然后呢弄点姜汤啊，弄点葱白呀，之前还给弄点香菜根儿啊，然后往里放点红糖，然后喝一碗，然后说赶紧钻被窝睡觉吧，哎，真的睡醒感冒就好了。所以那如果就是感冒之后你鼻涕特别多，你就可以放一段葱白，葱白呢就可以去除这个鼻涕。然后呢，如果是这个感冒之后，就是有些人不就出现浑身没劲儿嘛，懒洋洋的，像这种情况呢，你就可以往里放点这个大枣啊，不用太多，那个家里的大干枣你放个5颗或者7颗啊，然后呢往里再放点红糖啊，那你要有糖尿病呢，千万就别放糖了啊。你要没有糖尿病的，喜欢甜的可以多放一点，不喜欢就少放一点。因为大枣可以补中益气嘛，所以针对这个感冒之后浑身没劲儿，这个还是非常好的。又赶上这一段时间天气特别冷，那如果家里啊，无论我们自己啊或者老人孩子啊出现了感冒，都可以按我说的这个方法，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希望啊分享的这个小方法能帮到大家。